注意看，国外的男子仅用一张破渔网制作的笼子，就能轻易地把那些偷吃水果的害鸟给成功捕获。那么他是怎么做到的呢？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由于最近男子家里的水果成熟了，同时也引来了许多那些偷吃水果的害鸟。男子为了给这些偷吃水果的害鸟好好的上一课，于是他就利用一张破渔网制作了一个笼子。你可千万别小看了这个破笼子，但凡有害鸟敢前来偷吃上面的水果，就必定让他有来无回，因为这个笼子是男子精心为这些害鸟给准备的。虽然看起来很简单，其实一点也不复杂，因为笼子的两边都安置了一根树枝，然而树枝是活动的，只要有害鸟前来站在树枝上，树枝就会往下掉下去，然后笼子又瞬间的恢复原样，就会牢牢的把它困在笼子里面。然而中间的那一根树枝就是用来挂水果的，但凡有害鸟想吃水果，就必定会站在两边的树枝上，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。经过了男子的反复尝试都没有问题后，男子拿到一个害鸟经常出没的地方进行安置。很快，男子刚刚离开，就有一只害鸟跑了过来。最开始他还是非常的警觉，他没有第一时间就飞上去偷吃水果，而是在周围四处观察了一番，发现没有危险之后，他直接就跳上了笼子旁边。可正当他想要跳进离水果最近的那一根树枝时，还没等他站稳，就直接掉进了笼子里面，然后笼子又瞬间的恢复原样。不得不说，这男子5套衣服丢4套还是有一套。这些害鸟做梦都没有想到，眼前的水果竟然会是一个陷阱。当男子看到害鸟已经上当时，就快速的赶了过来，并且顺手把它从笼子里面捉了出来。然后经过了男子的一番教训后，男子没有伤害他，而是直接就放飞了，希望经过了这一次的教训后，告诉他的同伴，以后不要再来偷吃水果了。